在房地产持续低迷的情况下，三月份我们看到杭州的房价在持续的回暖，但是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四月份呢集体法拍了105套房子，结局很悲催啊，出现了全部的流产，流产就意味着流拍。那么这种现象呢，让我想起了在2019年的时候，很多大的城市啊进行这个土地的拍卖。大家都知道，土地在建成房子之前是需要各大房企进行这个拍价的啊，但是从19年开始，各大城市的这个土地纷纷出现了流拍，一直截止到现在，很多大城市包括中小城市基本上没有土地流拍，没有土地拍卖这个事情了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大家都知道，房子卖不出去了，那么作为开发商房企来讲，他们也不再去建房子。但是这一次没有想到的是，杭州105套法拍房居然出现了流拍。那么我自己的房产经验，我的判断是这样的，首先现在大家对于房地产呢有一种不信任的感觉，就是我想买房子，但是房地产给我的这种期望值不高，意思就是大家都不敢买房子了，买到手里就亏钱啊，大家都不敢买房子了。第二个重要的原因，大家要知道法拍房它一定是要低于市场价格的，对吧？那么一般情况下，法拍房在过去楼市比较景气蓬勃发展的时候，那么法拍房大概的房价就是原房价的80%到90%。那么最近这两三年房价低迷，那么法拍房的房价大概是总房款的市场价格的70%到80%这样。但是据说杭州这个法拍房的法拍房价大概是总房价的75%左右。那么按照75%左右，也就是说打折了25%。100万的房子便宜了25万，听起来优惠还是比较大的，是吧？优惠了接近1/4。那么为什么出现法拍的原因，就是市场价格现在已经开始自动不自觉不受控制的在降价。也就是说，市场价格如果现在是按照20000来计算，那实际成交价格有可能就是15000、12000、13000。那它的打折力度大概是打了接近，不只是这个8折，应该是6折左右。那么换句话说，现在这个法拍房啊，你法拍出去的折扣是7折，对吧？啊，优惠了30%，但是市场的实际成交价与市场价是完全不一样的啊。实际的成交价有可能是5折或者6折，那么你的法拍房现在是7折，那你当然就卖不出去了。那么最后一个问题，现在大家都知道，法拍房的问题是比较多的啊，我们无论是从网络上或者是从现实当中得知，法拍房它的后续的繁琐的事情非常多。比如说像这个房贷，像物业啊，像这个很多很多纠纷啊，非常非常的麻烦。那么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现在大家知道银行，你说它不缺钱它也缺钱。比如说现在的大量的房贷啊集体断供，就像各种法拍房如果出现大量流拍，那么这就意味着房子由银行去接管，那么房子卖不出去，大量的房奴会出现集体的声讨，对吧？我的房贷我确实还不上了，你就逼死我，我也还不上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银行会启动这个法院流程进行法拍，但是房子又卖不出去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的房贷还要继续还，因为我的房子没有被你们卖掉嘛，那么我的房子会继续去偿还房贷。那作为房东来讲，我已经断供了，你还让我继续去偿还房贷或者是追加利息，那么我一定是不愿意的。但是作为银行方面呢，房子实现了法律的流拍法拍的这个流程，但是又没有卖出去，也就是说他没有收到这个拍卖的房款，是吧？那银行也没有收到钱，那最终是什么呀？房子还是原来的房子，只不过大家都没有把它变换成钱，它还是像原来一样一堆钢筋水泥石头
玻璃塑料屹立在那儿，根本就卖不出去。